关于墙内疫情，今天我们分享一篇墙内媒体的文章，题目是《新十条后北京十日记》，发布于12月17日。文章很长，我们分两部分呈现。第二部分，外卖运力紧张。12月12日，孙晴先后在3个生鲜平台抢菜，或是点开后发现本站点当前运力已约满，或是刚选购好商品，点击付款时显示商家已休息，或是付款后许久未有人接单，最后只能申请退单。12月13日，孙晴定了6:30的闹钟起来抢菜，买了将近200元的食物，包括1袋10斤大米。独居的生活总要防患于未然，而这一单直到下午5点才送到。这几天，孙晴站在窗户边，经常看到有电瓶车停在楼下，配送员小小的车辆几乎被前前后后挂着的几十个包裹盖住，跑着下楼的配送员很快又骑着车匆匆而去。在配送的另一端，由于大面积感染，外卖等运力紧张的情况已经持续了一段时间。张永新是从配送站报单时间点前一钟感受到的。在张永新所在配送站，运力已约满，一般出现在下午6点以后，而记不清楚是从上周哪天开始，几乎是在他早上7点到达站点，准备开始配送时已经爆了。这意味着当日这个站点的分拣量和配送量都已经达到上限，平台无法再接单。除了订单的数量增多，每一单货物的数量也在增多，都是米面粮油等囤货大件，重达30公斤以上的订单偶尔也会出现。张永新把电瓶车的后备箱、前踏板、护杠和车把等能利用的地方全部利用上，挂得满满当当。他计算过，从12月初开始，平均一天没有低于100单，最高峰时他一天送了130多单。12月12日早上6点45分，张永新上早班。自从进小区不再查看核酸报告后，配送站的配送员们进门前的第一件事是做抗原检测，然后进行全身消毒。防护措施是站点的强制性要求，比如配送时需要佩戴 N95 口罩，一趟下来张永新就需要更换一个口罩。尽管如此，在电梯里张永新有时候会感觉到别人在躲他，可能是怕我有病毒，但他心想，我们可是天天测，说不定比他们还安全。晚上8点，张永新下班开始了第二份工作，蜂鸟众包骑手，他希望能赚个饭钱和烟钱。那天他送了不到10单，挣了80元。张永新还没有阳，他坦言之前挺怕的，主要是身边的人没有得过。他在河北老家带孩子的妻子，12月4日抗原显示阳性，这几天已经恢复。妻子和朋友们确诊后，他觉得新冠病毒变成了具体可感的东西。也是在这一时期，吴月成见到的快递员少了很多，而骑手出现的频率也不如以前多了，但每个人车上的货物都多了许多。12月15日16时许，骑手们载着大包小包驶来，几乎每个骑手都直接把车骑到大门之前，央求着吴月成放车进入，真的提不动了，东西太多了。吴月成一般都会放行。3天前，吴月成值夜班时，一辆黑色私家车停在小区门口，闪着灯，却一直不进去。他上前询问，才知道他们是网约车司机，收到订单，帮忙送抗原来了。3天来，这样的私家车来了好几趟。吴月成这才知道，现在抗原和药物都挺难买的。12月13日是董浩觉得最冷的一天，一出去基本上半个小时手就直接肿了。他穿了一件半袖，一件长袖，套一件毛衣，一件骑手的冲锋衣，再套着一个可以加热的保暖外套，冷的时候可以充电加热。最外边是朋友送他的一件机场厚棉服，手上只有一副手套，还得把手指头露出来，不然没法操作手机。他还穿了3条裤子，2双袜子，1双棉鞋，冷得不行的时候他给自己脚上贴个足贴。晚上9点多回家时，在系统里刷单仍然有40、50单没有人接。到晚上12点多，他躺着休息玩手机的时候，另一位小哥仍然在外面夜跑。董浩说，为了避免核酸日期过期，有的外卖小哥会选择白班夜班连轴转。董浩说，现在做核酸风险大，容易十混一，他已经连续3次十混一，但复核结果都没问题。混阳了之后，骑手只能在家等着，或者等复核结束之后继续跑。每次去药店取药，他也会为自己顺口问上一句，有没有药，答案常常是卖完了，
提前一天就被预定了。很多药店都有自己的微信群，提前一天夜里通知新药，第二天很多闪送直接去取，而没有这个信息的人，空排队能排到的几率并不高。12月14日这一天，他选择在家休息，给自己和女朋友备一点药。因为接触了太多阳性的人，他也担心自己。他买了2盒999感冒灵，一个体温计。市场等待回暖，12月14日午饭后，网约车司机晨晨把一份抗原试剂和退烧药从望京送到九仙桥。这几天行驶在北京的路上，街上空空荡荡，不再有早晚高峰的堵车。晨晨觉得像极了春节时的北京。晨晨说，正常情况下他每日的流水大概在500元左右，但最近晚上九点钟就没什么订单了。不过他隔两天就会接到送药的订单。晨晨今年31岁，原是一家医药企业的医药代表，由于公司一直停产，从今年4月开始，他开始跑滴滴补贴家用。12月8日，他挂靠的租赁公司发布通知，乘客上车不必再扫健康宝，司机则需一周上传2次核酸。自此，他跑车时戴上了以前都没戴过的 N95 口罩，送完乘客后，会用酒精喷洒后座和车把手。实际上，对于疫情，他的心态已趋于平和，早晚的事儿，不害怕阳，但也不想太早感染。12月14日下午2点，张国旗的摊位摆出了半边，码着各类旧书。他戴着 N95 口罩，头发垂在额角。他说，好久没理发了，附近的理发店都关着呢。他眼前往来的人与天气一样冷清。不用数，张国旗脱口而出，上午卖掉2本书，下午无人问津。他周围一串十几个摊位，知隔壁大姐来摆了半天，吃过午饭也走了。整个市场都是这样。下午3点，一个快递员来张国旗的摊位上取2本书，是他要寄给外省市的顾客。2020年，潘家园因疫情第一次休市时，张国旗开辟了旧书网店，但生意一般，我的顾客群体以中老年为主，有网购习惯的并不多。张国旗在潘家园摆摊卖书11年了，经历过好光景，与今同样的季节，人头攒动，一天能卖几百本书，收入上千元。快收摊时都有人蹲着看不肯走。2020年新冠疫情爆发至今，潘家园休过3次市。今年年中，潘家园市场宣布免除商户们7月至12月的摊位费。但张国旗的经济依然有些窘迫，够温饱但攒不下钱。12月14日下午5点左右，张国旗总计卖出2本书。他将剩下的书收拾整齐，收进铁皮柜里，推着自己的小推车步行回家。12月14日下午6点，古玉的酒馆照常开始营业。这是酒馆恢复堂食的第9天。第二天凌晨，有世界杯1/2决赛的法国对阵摩洛哥，但古玉不抱期待。前一天阿根廷对阵克罗地亚的1/2决赛夜，他只迎来了3桌客人，营业额400余元，且客人们不到22点就走完了。他记得8年前，他经营的第一家酒馆在2014年世界杯开幕式当天开业，客满盈门。而今年的11月20日，按疫情防控要求，他的这家酒馆在世界杯开幕那天暂停堂食。为维持经营，古玉用闪送、跑腿等方式为四面八方的顾客送酒水外卖。好的时候，每天维持几百元的营业额；也有麻烦的时候，闪送和跑腿的接单都越来越慢。比如一单跑腿原价30元，我要加20元小费才有人接。12月6日，北京市餐饮行业协会发文提示有序恢复堂食。古玉回忆，那天是最近以来生意最好的一天，卖了1000块左右的酒水。而后至今人又少了，堂食外卖都卖不动，酒毕竟不是生活的必需品。而且不少人在家里养病呢，生病不能喝酒。古玉分析，他介绍，做餐饮不论经营状况，房租和人工工资总要照开的，因此酒馆最近2个月都是亏损，进货也不是很顺利，有一批南方来的自酿酒卡在廊坊是有半个月了，导致有些点外卖的想要点杨梅酒之类的也点不了，甚至连客用的抽纸都已经在路上卡了半个月了。12月14日晚上7点多，古玉的几个朋友来访，大家打开卡拉 OK 唱张学友、莫文蔚的歌。生意冷清的这大半个月都是如此，朋友们来店里看球、弹琴、唱歌。
古玉的想法比较乐观，他想，或者等第一批阳性的年轻人好起来后，圣诞节、元旦，酒馆会迎来生意的复苏。他还想在本周末搞一个卡拉 OK 之夜的活动，这在以往是很受欢迎的。12月15日下午，农光里市场，李秀兰扯下一个塑料袋扔过去，刚进店的客人顺手接了过去，开始在菜摊上挑菜。李秀兰的蔬菜店几乎没有无人问津的时刻，有时来的人多了，店里狭窄的通道被挤得满满的。他的摊子上应有尽有，白萝卜的货架总是空一些，因为耐储存，这是近期热销的菜品。从2020年起，农光里市场一直管控得很严格，任何人不戴口罩不让进，每个人都要扫健康码，没有弹窗的才能进场，商户则必须每天都做核酸检测。新十条发布后不久，农光里市场就不要求提供核酸检测报告了，人们的出行更自由。这些天，李秀兰和丈夫仍是凌晨4点就起床，赶往十八里店批发新鲜蔬菜。正常情况下，有几家饭店每天都能从他这里买走2000元的菜，而现在，即便已经开放了堂食，订菜的饭店却少了，而且3天订一次，销量远不如以前。李秀兰说，12月10日开始，来农光里市场的人少了很多，人们也不像过去那样，每次一买就买好几大袋，来来往往的人大多是买一两天的量。上一周，市场里也有些商户没来开门，他知道很多人是得了新冠，不过到目前为止，李秀兰和丈夫还没有啥症状，尽管有些担心安全问题，但他们从没想过不去摆摊。早已囤好的 N95 口罩派上了用场，消毒措施也比以前做得更勤。除去市场每天喷洒消毒水之外，李秀兰还会在店里早晚各喷一次消毒水。到了家门口，和丈夫互相拿着消毒水，帮对方全身上下消个毒，才走进家门。期待春天。至12月14日，陈荣所在科室已有一半以上的同事感染了病毒。陈荣恢复较快，吃了药，2天便退烧，只残留轻微的咳嗽与咽痛。他按计划在12月15日返岗。第一批阳性又转阴的同事已经返岗了，其他比如心内科、消化科也有人来支援急诊。总体比12月8日好点，但还是忙。陈荣说，整个医院也还是人手不足，有的科室甚至只剩一个医生，一人上了一周的班。2020年初，武汉疫情初期时，陈荣在家待产，见证着同事们在大年初一签字、按手印，请愿去武汉支援。而后两三年来，北京也经历过几次疫情冲击，虽然也累，但远比不上现在。陈荣觉得，眼下是他离疫情最近的一次。确定阳性后，许帆回家休息，由健康的同事顶班。许帆说，退烧药对自己一度不起作用，39摄氏度的高烧迟迟不降，他几乎到了脱水的地步。下了班的同事为他进行静脉补液及退热，他才有所好转。这两天他恢复了些精神，就在朋友圈里为那些阳性而焦虑的朋友们远程提供意见，告诉他们吃什么药，怎么处理各种症状。12月16日，气温已经降至零下，吴月成坚守在自己的岗位上。木头简易搭建的亭子前，人和车来来往往，吴月成缩在里面，时不时按下按钮，为忘记带门禁卡的居民开门。这一天，为了防寒，吴月成在 N95 口罩和保安帽之间套上了一个褐色的毛绒脖套。这些天，于涵手头上的工作一直都没停过。他所在的公司今年上了2部影片，现在他们公司还有3、4部电影一直在等着定档。虽然居家办公，他全天保持随时在线，等候着任何一个会议或相关的工作安排。以前和家人视频时提到什么时候回家，张永新总是很惆怅。明明离家只有4小时的车程，在今年12月7日之前，回家对陈永然而言是无法预知的变数。移动回家的念头，是否需要隔离，会不会弹窗，能不能回北京，这些问题都在他脑子里盘旋。现在，他说自己总算有个盼头了。跟妻子视频时提起回家都喜气洋洋的。12月17日确诊一天之后，董浩啥感觉也没有，他说刚买好药，准备好迎接战斗，但感觉还没开始就结束了。这两天他没吃药，只吃了2个橙子。安平和他的父母也陆续阳了，正在康复中。根据中国工程院院士钟南山团队模型测算，
乐观估计在明年上半年可恢复到疫情前的生活状态。安平发现，政策优化后，一部分下辖卫生系统的工作人员先阳了，但政策的转变对大家来说都是一个很好的事情。以前的工作是测核酸、隔离，而现在目标清晰，有病治病，而且这个目标是能努力达成的。他说，下一个春天，我们会变好了。关于这个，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请记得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再见。